这只爱看手机、爱拆家、爱捣乱的小猫是我的小猫黑桃。他要做手术了。黑桃刚接回来的时候，只有这么一小小点儿。但是有一天，我们发现这个小东西总是这样。检查的结果令我们大吃一惊，原来黑桃有先天性疾病，他的心脏和其他器官挤压到了一起。虽然我们玩的还是很开心，但是发现黑桃吃的越来越少。于是我们带他又去做了检查。这次医生说需要进行手术。一想到这么寒冷的冬天，我们的小黑桃还要把毛毛剃掉做手术，就好心疼。老天爷呀，我们只求黑桃的手术顺利成功，恢复它活泼快乐的一面。好在手术非常成功，我们又是一只快乐健康的小黑桃了。